静雅思听，让智慧也动听。言论的边界七，恐惧本身四。作者安东尼·刘易斯，译者徐爽，朗读者有意。法兰克福特在1939年被罗斯福总统任命为最高法院法官之前，一直是哈佛法学院的教授。他在司法意见中为学术自由而辩的观点，经常为其后的大学论战所引用。在某种意义上，第一修正案保障学术生活的论断，也是对媒体持续要求在第一修正案中占据优先位置的呼声的一种回应。斯威奇案给予了被控参与共产主义社团的当事人以第一修正案保护，然而这一判决结果在很长时间内只能独木苦撑。那些求助于法院反抗恐怖的政治支配的人注定要失望而归。就在众议院非美活动调查委员会积极搜查赤化分子的同时，参议院委员会也不甘示弱。以参议员乔·麦卡锡为首的永久调查委员会简直名噪一时，当然用另一些人的话来说，应该是臭名昭著。20世纪40年代后期以及整个50年代，行政部门在这场反共圣战中也是不遗余力的。哈里·杜鲁门总统推行了一次波及整个行政部门的忠诚度调查，大批忠诚度可疑的政府雇员被扫地出门，因而他们被认为加入了危险组织。忠诚度调查委员会依据告密者的指控便可做出判决，而被告发者对于告密者的姓名以及证词内容往往一无所知。许多人在这几年间努力促使最高法院能够认识到，这样的宣判方法剥夺了宪法赋予被告的正当程序权利，简直就是法国大革命后随便把那些冤大头送上断头台的翻版。然而这些努力还是失败了。忠诚度调查以及杜鲁门政府的其他反共措施是冷战时代的产物，部分反映了当时美国人对共产主义渗透的普遍心理。当然，民主党此举还有另外一个目的，即回应共和党人的指责。共和党总是攻击他们对于共产主义太过软弱，这一政治论调在参议员麦卡锡炮轰罗斯福自1933年第一次宣誓就职以来的20年是叛国20年之后达到了最高潮。按照杜鲁门的计划，被怀疑不忠的政府雇员将在特别委员会前接受聆讯，不过聆讯缺乏必要的公正程序，所有指控建立在匿名者的告密之上，不需经过交叉询问，指控的内容也多游离于能被理智地认为是威胁政府安全的隐患之外。多罗西·贝利在政府部门担任闲职，在聆讯会上他被一个委员会成员这样问道：你是否曾经在一封写给红十字会的信中谈及血统隔离？贝利是一名黑人，布尔毛尔学院的毕业生。在霍姆斯法官资金资助的《美国最高法院史》第12卷，威廉·温策克是这样评价这段小插曲的：甚嚣一时的种族歧视和性别歧视也传染了背景调查程序，有的调查员甚至巴不得将民权活动家和公民自由论者连根拔除。因为有合理的根据表明你的信仰不够忠诚，多罗西·贝利被解除了联邦永久雇员职务。多罗西·贝利因此提起上诉，质问为何不能与秘密检举他的人直接辩论。美国哥伦比亚特区联邦上诉法院以2票对1票驳回了他的诉讼请求。
官司打到最高法院后，一位法官缺席裁判，其余八位法官的意见则以四票对四票打成平局。这样的结果实际上是维持了上诉法院的判决。最高法院对忠诚度调查程序中秘密信息的使用这一棘手问题采取了绕道走的做法。那个时代堪称伟大的法律试验，直到1951年最高法院审结丹尼斯诉合众国案时方才到来。在该案中，杜鲁门政府起诉共产党的领导集体，有11人被控阴谋教唆或鼓吹以武装或暴力手段颠覆破坏美国政府。他们并没有被控实际企图颠覆或者阴谋采取这样的行动，起诉的罪名仅仅是阴谋鼓吹颠覆。这点区别常常被围绕审判展开的诸多讨论所忽视。该党在自己的书面文件中曾公开表示放弃使用武力，但是为控方作证的该党前党员们则说，这些宣扬支持和平演变的声明不过是为了隐藏暴力目的的伊索式语言。大陪审团认定11名被告罪名成立。美国第二巡回区上诉法院按照德高望重的勒尼德·汉德法官的意见支持了原判，他为霍姆斯的明显而即刻的危险原则提供了一个新的标准，危险的邪恶程度因其不必然发生而有所减弱，恰恰可以证明为避免该危险发生而限制言论自由是必要且正当的。如果觉察危险是非常严重的，那么压制就是正当的，哪怕这种危险的实际发生只有很小的几率。这样的比例原则为最高法院首席大法官弗雷德·文森所采纳，有罪判决得以维持。法律理论的精巧并不能掩盖丹尼斯案真正发生了什么。从世界范围看，苏联代表了深刻的危险，而在美国公开活动的共产党并不足以构成对美国现存政治制度的威胁。真正具有威胁的是苏联掌控的间谍网络。这场间谍危机的扩大化直到1995年威诺纳文件的解禁才得以真相大白。威诺纳文件是由美国情报部门破获的苏联方面的电报，电报显示苏联曾密集地利用美国共产党和秘密支持者来获取安全信息。美国官方几乎在同一时间查获了威诺纳电报，但是在丹尼斯案中，他们选择起诉的罪名不是共产党领导人实施或者支持间谍活动，而是控告共产党领导人阴谋教唆鼓吹暴力革命。这样做的目的何在呢？西北大学法学院马丁·雷迪什教授的观点让我很是信服。他指出，一种可能的解释可以从联邦调查局局长埃德加·胡佛的预期目标中得到答案。其用意在于向这个国家传递一个信息，坚持不受欢迎的政治思想是要以自身的安全和前途为代价的。简言之，起诉丹尼斯和其他人教唆煽动罪从头至尾都是政治性的。不仅如此，颇具讽刺意味的还有案件审理中适用到的法理，经过汉德法官修正的明显而即刻的危险原则。汉德从未对此项原则发表过任何赞赏，他也不认为该原则是对第一修正案的合理解读。在汉德看来，这一原则的成功不过得益于霍姆斯的个人威望而已，这一点霍默点头了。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当时还是联邦初审法官的汉德，在审理激进杂志《群众》诉邮政局长伯利森一案中，就曾提出了一条不同的审判思路。汉德认为，问题的关键在于导致政府行为的言论或出版物是否表达了意欲制造不法后果的倾向。不过他的这一思路随后被上诉法院否认，
直到丹尼斯暗时还备受冷落。汉德于是不得不追随霍姆斯的思路，尽管他对霍氏观点的接受远远弱于霍姆斯本人的阐发。霍姆斯认为，只要某行为的后果不致造成即刻危险，那么即使是非法诉求也应当受到保护。对他个人看法来说，汉德认为政府起诉丹尼斯无可无不可。他在给朋友的信中称，要是我的话，我才懒得跟这帮家伙一般见识。最高法院的布莱克和道格拉斯法官提出了反对意见。布莱克法官写道，时至今日，已经很少有公众舆论会对法院维持共产党员有罪的原判提出抗议。然而，如果是在一个更为平静的时代，当现实的压力、狂热和恐慌渐渐平息的时候，我们就有希望看到最高法院迟早还是会将第一修正案保障的自由放回到他们在一个自由社会本应有的优先位置。言论和信仰自由在第二波红色恐慌中遭到严重践踏。国会听证会丹尼斯获罪，联邦忠诚度调查以及联邦和多数州出台的反共法案，差点把那些最勇敢的美国人都改造成了温顺羔羊。在1930年到1943年期间，被最高法院做出过宽泛解释的第一修正案被逼到了一个局促的境地。最高法院的判决显示，他无异于站到了布莱克法官所称的普遍狂热和恐慌的对立面上。但是国内局势很快发生了变化，民众对于搜捕共产主义分子的支持随着麦卡锡的过气和过世而迅速的消退。1954年，这位一度风光无限的参议员遭到了严厉批评。1957年，耶茨诉合众国案中，最高法院在哈伦法官所撰写的法庭意见中指出，该法律所禁止的鼓吹暴力推翻政府的宣传，只有当其为实现该目的而付诸实际行动时才告成立，否则它就仅仅是一种荒谬的主张而已。该意见中所称的该法律所禁止的鼓吹暴力推翻政府的法律，实则针对的是史密斯法案。该法案将加入共产主义政党的行为定为犯罪。为了能够增强该结社条款的合宪性，政府起诉了某些据称是活跃分子的共产党党员。在这样的情况下，最高法院以5-4的票决确认北卡罗来纳州共产党员朱尼厄斯·斯凯尔斯罪名成立。曾经在纽伦堡审判中担任过公诉人的哥伦比亚大学法学教授特尔福德·泰勒请求肯尼迪政府为斯凯尔斯的5年刑期减刑。尽管担心引起政府对抗，司法部长罗伯特·肯尼迪还是提出了减刑要求，并得到肯尼迪总统的批准。斯凯尔斯成为史密斯法案的最后一个牺牲品。起点不决定终点，运气靠策划，贪心大有必要。大多数人会失败，不是因为犯错，而是因为没有全心投入。冒险才能利用机会，谁都能成为伟人。一代巨富洛克菲勒创造财富的谋略，仍会给当今生活的我们以莫大的启迪。洛克菲勒的家信，一套出色的成功学教材，伟大企业家的财富宝典。